一场突如其来的大暴雨让小镇一夜之间变成了废墟，这对于小镇来说无疑是一场灾难，但对于这个小男孩来说却是一件好事。这样小伙伴的尸体就永远埋藏在了废墟里。转眼间过了15年，曾经那个小男孩已经长大成人，他学业有成，成为了一名医生。圣诞节聚会的时候，镇上的医生想要卖掉自己的诊所，他问小帅愿不愿意买，小帅一口回绝了，因为他还年轻，当一个小镇医生不是他的梦想。随后他又遇到了小时候的女神小美，正是他杀害的那个小男孩雷米的姐姐。许久未见的两人相谈甚欢，直到第二天都意犹未尽，于是小帅把他带回家继续深入交流。就在一切都往好的方向发展时，一次大面积的伐木又把他带回了15年前，不断有树木运出小镇。怀着忐忑不安的心情，小帅再次来到意外发生的地方，只见伐木工正在热火朝天地进行着，这样下去秘密迟早会被发现。于是趁着夜色，小帅来到案发现场转移尸体。可关键时刻，一辆车正朝这边驶来，慌张的小帅赶紧逃离了现场。到了第二天，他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母亲告诉他雷米的尸体已经被发现了。检察官立即对此事进行了通报，验尸结果发现雷米是被人谋杀，而且在他的衣服上发现了凶手的毛发，经过 DNA 对比，与超市送货员并不相符，所以他是清白的。雷米的父亲怒不可遏，要求检察官给在场的所有人都检测 DNA， 但是被驳回了，因为凶手很有可能不是镇上的，这样做犹如大海捞针，会浪费大量的人力和财力。听到这话的小帅终于长舒了一口气，可小美又给他带来一个惊喜，她说自己怀孕了，要小帅为此负责。小帅当即拒绝，说自己不可能和小美结婚，更不可能在镇上定居，而且马上就要去外地了。看到小帅如此坚定，小美威胁小帅自己会去验 DNA 来证明这个孩子就是你的。听到 DNA 这个词，小帅就非常害怕，无奈只能答应和小美结婚。回到家的小帅忧心忡忡，这时医生又找上门来，他说他已经知道了小帅的秘密，还写了一封信，准备移交给检察院。为了封住医生的嘴，小帅接手了他的诊所。本以为一切都尘埃落定，不料送货员又找上门来，他拿出一个东西交给小帅就走了。小帅打开一看，正是当年丢失在现场的手表。原来送货员早就知道真相，之所以没有揭穿他，是因为他的母亲。几年过后，小帅和小美已经结婚，两个家庭在一起过圣诞节。小帅怎么都没想到自己会和雷米的家人组成一个家庭，而雷米的家人也不会想到小帅就是杀死雷米的凶手。他将会永远困在这个小镇，远离自己的理想，一辈子生活在阴影中。